位于安南区十三丁甲中头寮交界安顺教会所在地，就是大正五年1916年，也就是百年前台江上早设立的公学校，号名安顺公学校。为了找回过去的历史痕迹，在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分校甲在地文史工作者的多年来走访，结合公部门的力量，要用安顺教会古迹，结合设计师柯庆福所制作的纪念碑，和后辈做回来珍惜这段宝贵的历史记忆。安南，我们就立这个碑嘛，立这个碑其实是希望安后代的安南人不要忘记我们曾经走过的路。哦，然后我们曾经走过路，其实也是靠我们的力量走过来的。安顺公学校百年校址的纪念碑，这个意义就是讲，诶，咱讲，吼，咱在地人知影讲，一个所在，吼，咱必须爱重视教育文化。最大的投资就是教育跟文化，特别教育甲文化甲社会，哦，这是这个纪念碑上重要的意思。会中第三届已经高龄87岁吴德义，以及第九届等校友拢受邀车回到百年前安顺公学校的历史现场，有真济感触甲回忆。我也去做啥？做迄个卡油山丘。我的教练就是迄个黄建瑞，黄建瑞怎啊搁伫咧？我搁有咧喊人联络。爱情塔的是天鸟，所以迄时阵学校就有卡球队，有篮球队。我底下是南关托儿所第一届，我的教室底下，较早是日本厝啊，诶，这么个顶啊，教堂家较早是一个窟啦，一个窟啦吼。面对曾经是台湾上水的内海，伫台江见证200年的即刻，确实有真济文化需要传承，嘛成为教育研究的重要基石。我们不担心这个文化的这个断层，我们相信在大家共同努力之下，一定是可以还原我们的历史，然后让我们的后代子孙都来记得我们的台江文化。安顺公学校的纪念碑诞生，在残墙破土而出。欢迎民众经过共同来见证台江百年的教育历史。台南新闻，君子采访报道。